我们会想办法解锁你。什么意思？超过我就开。等一下！Hello， 大家好，我是 Kobe。今天很难得，我们要做平常不一样的事情。今天要玩 game。今年有一款游戏出，不管是大朋友啊还是小朋友都有听说过《艾尔登法环》，非常有名。非常有名。那因为今年它出了一款新的，就叫做《黑夜君临》，目前在网络上非常的红。邀请了我们2位来宾。Hello， 我是电玩小白尼亚。Hello， 我是爱玩小黄油的铁丝。平常有没有在玩游戏？有啊，从小时候玩那个什么野球拳开始。野球拳他那个好像要付费。对啊，你这样讲勾起我很多回忆。我从5岁开始玩，然后现在已经快40年了吧。我小时候我爸妈就说游戏不是好东西，就会变得比较激进，就是玩一些那种偷偷玩要解码的。你讲什么啊？我听得懂什么啦？不要跟他给我。那尼亚有平常有在玩游戏吗？我顶多就是到游戏天堂里面，它里面就有很多小游戏啊。然后我最喜欢玩的就是那个办公室恋情，它就是你要偷亲嘴，在那边偷亲，它只有偷亲嘴而已，然后你不能被老板发现。我这是清纯版。那我们今天要玩的游戏呢，就是《艾尔登法环》的黑夜君临，那就是由这个很会玩天蚕变还有办公室亲亲非常拿手的电玩小白来看一下，待会他们玩《艾尔登法环》黑夜君临，到底能不能活过第一场战斗？那今天呢，我们要玩的版本呢，就是今年5月才推出的版本，叫做《黑夜君临》。这次呢，一样有新的地图、新的角色和新的故事，跟电视剧一样，是新的一季。玩过本传的人一定会非常期待哦。相信还有很多人没有玩过这系列的游戏。那我简单介绍一下它的风格啊。如果你是喜欢打怪破关或是探索地图的玩家，那这游戏超适合你的。但它有个特色就是难。很难，你会一直死，一直重来。但就是因为这样每次过关都有特别有成就感，这也是所谓魂系列的这个游戏的灵魂。这次黑夜君临除了原本就很讲究技巧的战斗方式外，还新增超过100种新武器，各种帅气的龙系 BOSS， 新地图设计的又大又壮观。IGN 用一句话形容，像是走进黑暗版的宫崎骏电影。GameSpot 更是直接给出满分，称它为封神之作啊！但也不是每个人都满意啦。有玩家反映这次地图太复杂，很容易迷路，也有人觉得难度太高，连老手都觉得要边玩边骂。所以等一下就来看第一次玩这种游戏的尼亚到底会有什么反应吧。那我叫 Sexy Baby， 你们有人对这个称号有意见吗？没有。沉浸式，对，沉浸感。这雨声也太刺耳了吧！等一下！所以就是两边，我们有来了，喝水。可以色诱吗？是啊。太难了啦，我不会这个。你玩一次。换铁丝啊！还要换铁丝。但我比我预期的活得久，并没有。那这把剑很难用。挥2刀他们就死了。差一点就死了。哇，这个好壮这很壮因为它有盾牌，可以挥到它。尼亚来。不行，你要不要试？你这个问题其实就是现在在转身的问题。转身要怎么转？我们大家可以先睡觉，等一下再起来。好，我觉得我可以了。不错竟然会跳不到30秒，哇，学会了，厉害吧？棒！只有他捅了你一刀，哇，有感觉了你看，哇，喝水，开始，哇，他在哪里？哇，你锁起，转视角，转身射，你也可以砍他，快点喝水。我又捏一把冷汗，真是太刺激了。哇，越来越顺哦。哇，好了，
准备要格挡哦。喝水，喝水，快快，死了，没了，是啊 ，You die。我们请两位来分享一下他们刚刚第一次接触这款游戏有什么心得感想。我觉得好像快烧瞎了，因为我只记得我有一直尖叫的。你要对准他，要往前。对准他。但我觉得真的还蛮好玩的，而且我觉得它画面很漂亮，它画面是它这个也算是3A 大作。如果想要看你那个直播游戏的话，下面留言。超过5个我就开直播频道。首先是这个大画面啊，我在玩我很惊讶就是它的声音好好哦，风声啊什么之类都是在我的后面啊、侧边来之类的。The shattering, as it was known, destroyed order itself. 然后但是它的画面很细致，它就可以同时一个画面呈现很多的细节。没有尼亚在，这游戏真的就不会有那么紧张。但它算进步蛮快的啦，以这来讲的孺话，子可教，打到蛮后面的吧。好啦，今天呢带大家来玩这一款《艾尔登法环：黑夜君临》。如果你是第一次接触这款游戏的人哦，也没关系。这款游戏的精神就是一定会死很多次，但重要的是一次次学习，一次次站起来，就跟人生一样哦。OK， 你们慢慢聊，我先去打怪喽，拜拜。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喽，大家拜拜，拜拜。等一下，我要死掉了。